好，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来了解一下音效的制作。好，首先我们先开一下，好，愉快时光哈，好，就是我们做喜的那个音乐。好，我们现在这两个都保持打勾的状态哈。如果你不勾的话那它会一直把那个就是原有的声音会一直播放出来，然后你不知道怎么消掉它所以我们都打勾。好，打勾好之后，打勾好之后，我们这个其实是不需要因为待会我们会载入载入其他的声音现在是没有声音的状态。好，接下来苹果它没有办法像那个 PC 一样，就是你直接拖移进来那比较需要这样去做找 file 好，在这边然后 audio file， 我们找一下愉快时光混音教学用不对，口白你按口白这边 add all down， 好，口白就出现了。接下来再找我们音乐的分轨就暂时先不需要，我们专注在音效那边个别音效这里其实有蛮多的音效。好 ，add all， 好，然后 down。OK， 那基本上因为我之前已经载入过了，那各位同学在载入的时候，应该会非常的需要等一下，非常的慢好，那我们从这里从这边按 Shift 的键点一下这边，好，这样全选，然后我们把它丢到这里。好，这时候他会问我问我们我们要新开新的档案，还是用既有的音轨，或者是取代所有的档案然后放在同一轨上面，然后开新的音轨开一个新的声音的那个范围区间当然我们不用管了，我们只要选第一个就可以了。好，选好之后听看看，现在配乐就不见了就是它的口白而已。OK， 好，这就是我们的音效载入的方式。